自从俄罗斯和乌克兰发生冲突以来，西方国家一直在努力，美国想当不粘锅，但日本突然在半夜出来帮助乌克兰，这是帮乌克兰打仗吗？日本作为美国在亚洲的头号狗，在俄乌冲突爆发后紧跟美国，也不乏对俄罗斯的制裁。当以美欧为首的西方国家向乌克兰输送物资刺激局势发展时，日本紧随其后，开始向乌克兰提供军用物资。但是这个美国老大哥偷偷送来物资，日本不过是刺激了俄罗斯。3月8日夜，一架满载军用物资的日本军用运输机已经飞往乌克兰。与此同时，日本防卫大臣还会见了乌克兰驻日大使，表示今后将提供更多援助。其实早在2月底，乌克兰就向日本提供了需求清单，包括反坦克导弹、地对空导弹等等，但当时日本觉得不能记录这个投标，就以法律限制为由拒绝了。的确，根据日本自卫队的相关要求，日本不能向乌克兰提供致命武器弹药。然而，这次日本为了帮助乌克兰，甚至故意修改了自卫队武器出口的相关内容，但仍然没有办法向乌克兰提供杀伤性武器，只能为乌克兰提供防弹衣、头盔等相关物资。大型军用运输机不管是哪个国家的，都是宝。这次去乌克兰的飞机在日本只有4个价格，平时日本本身就是个宝，不能只给战斗机空中加油，用这种珍贵的战机运送军需物资，实际上体现了日本对乌克兰局势的重视。那么这架运输机是怎么飞过去的呢？怎么前往乌克兰的呢？首先前往乌克兰应该是穿越俄罗斯再南下，但现在它只能先飞到中东，然后再去北部的乌克兰。很多人认为日本这次积极参与戏剧，虽然能讨美国老大哥欢心，但也是很危险的，因为早在战争初期，乌克兰的领空就已经实质性的飞入，现在俄罗斯空军控制了整个乌克兰领空，普京也多次发话不允许进入乌克兰领空，否则就是为对俄宣战。很明显，一旦日本运输机介入，普京没有给予口头警告，直接拦截并驱离日军，甚至鸣枪警告。毕竟之前英国军舰已经被俄罗斯炮兵警告过，现在北约也不敢派飞机进入乌克兰领空。日本实际上冒着被击落的风险向乌克兰运送军事物资，好像这就是打架的节奏。当然了，如果真的变成了日本右翼，估计又要扬眉吐气了。日本这次送乌克兰的防弹衣和头盔质量怎么样？美国人也是不断摇头，因为不久前美国警察部门花高价为他们的警员购买了一批和日本制造的防弹衣，但经过测试发现，这东西根本不能防子弹，如果穿上去打，基本上一抓就能被戳破。最重要的是，这不是个例，从2001年到2005年，日本出口到美国的防弹衣只有不到 50% 是防弹的，所以我们不知道这次他们送到乌克兰的是什么质量。乌克兰知道这个消息后会送防弹衣吗？现在俄乌局势一天3把火，日本擦枪走火不仅对地区安全不利，对自身发展也不利。套用一句网上的话，是千里送人，礼轻情意重。谢谢您的观看，我们下期再见。